村里的蓝图已初见端倪，但对这个一年仅有40万元收入的村集体来说，单靠举办篮球赛增加收入，实现年村集体收入突破100万元，似乎还有一定的距离。那村里又谋划出了什么样的新点子呢？我们往下看。在台盘村的篮球场的旁边，一家村 BA 官方线下体验店吸引了记者的注意，时不时还有人前来购物。我手上这个篮球呢，就是村 BA 线下体验店中卖的最好的单品之一。那有别于传统的篮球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整个篮球呢是采用了苗族的蜡染的这样一个工艺。那可以看到整个造型呢是一个牛角这样的造型。那除了像蜡染这样的工艺以外呢，在这个体验店当中呢，像这样的篮球服呢也是采用了苗族刺绣的工艺。那民族加体育的元素呢，也成为不少消费者前来打卡的重要原因。此外，结合当地少数民族的特色民俗，当地还研发了以村宝宝为中心的玩偶、钥匙扣、香片等周边文创潮品。同时，依托线下体验店的平台，贵州当地的苗族银饰、稻米、辣椒、蜂蜜等土特产品也销售火爆。这几天日均盈利都超过了5000元。还是挺新潮的，然后整个的充分的吸收了这个苗族的一些元素啊，然后也把这个村边跟体育的精神什么的结合在一起。现在初步开发的这些文旅产品还是布局还是挺齐全的。销售情况目前的话，这个村宝宝应该在打完决赛的没有几天已经是断货了，包括我们篮球的话也基本上也断货，还有包括其他东西现在我们都是在补货当中。不仅是潮牌文创，随着村 BA 的知名度不断传播，更多返乡青年也将城市新兴的消费业态带回乡村。在距离台盘村仅3-4公里外的杨芳村，沿途油菜花、巴拉河景色宜人。从市区回到村里的青年杨征成，在当地乡政府的帮助下，沿着巴拉河筹划起了自己的露营营地。现在我们这边工人在做的这个，就是我们沿着河边的一个露营钓台，是给一些喜欢钓鱼的朋友过来住，来玩。然后我们现场还有很多帐篷，对，包括露营的，还有烧烤的，都有很多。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，把这儿给租下来呢？因为村边的火爆之后会给我们这边带来一些人流量，还有经济效益，所以我有信心的把这边整理好，后续会根据人流量的增多，我们会增加一些帐篷，还有露营的一些玩的。抱团取暖，成片发展，这是台盘正在下的一盘大棋。以台盘村为中心，在台江县下设的乡村已经实现了篮球场的全覆盖。这些乡村不仅能承接更多的篮球赛事，也可以实现旅游接待、民宿观光全链条的发展。我感觉改变好大，我非常喜欢这些运动，因为这边有场地嘛，我们经常会拿球来这边打。我们每个村寨都有至少一个以上的篮球场，让村边的这个效应把周边的村寨带动起来，让村和村之间形成一个环线，然后最终形成我们一个大的景区，让游客进到我们台江，进到我们村边以后，可以看到我们村边之外更多的业态的旅游发展的态势。